接力赛，好，我要请战队。我来一边，我要参加这次，我要参加运动会。狼哥要参加运动会。哎，迪哥不跟我一组，他这一轮都没跟我过一组，我好伤心啊！但是你好像也没跟他一组过啊，你一直是你一直靠不跟他一组，一直在赢分呢、啊。你现在突然要他跟你一组，好，那好了，哎，朋友们，有个少年自己开始揣摩演技了，也不知道队长派不派他。现在双方商讨哪两个人出战和你们的策略是什么？对，咱们可以接棒子掉在地上，那你们俩，我们俩。行，吊棒，吊棒，在最后庆祝的时候可以，哎，他这样倒放回来就是耶。他拼不到声音吧？可以，没有，这是加分项。哎，耶，这太细节了。看，掉，看我这顺拐没？这没顺拐了？没顺了，还是顺的哥。麦吧，我们拉。好，来准备，抢分队，倒放接力表演开始。您现在收看到的是接力倒着跑大赛。这会出问题，这倒放天倒过来好奇怪。选手们正在庆祝胜利，此时第三金子户在召唤杨迪、回来吧，快回来吧！杨迪听到了召唤，在一个庆祝动作之后，也开始向起点冲刺。杨迪的冲刺姿势十分的销魂，只有完成交接棒，丁程鑫才能最终冲向起点。丁程鑫冲刺了，丁程鑫冲过了起点，他跪下了，这是一个标准的跪式起跑姿势。紧接着他站了起来，丁程鑫目光炯炯的看向了终点，真是倒着跑创造奇迹！表演结束，漂亮。可以，我觉得这次 OK， 他们有压力了。下面我们交给榜首队来挑战。现在张震源的问题是，顺了，完全顺，超顺的，哇，好顺的，对吧？张震源完全顺拐。啊，不能再练了，不能再练了。好，再次欢迎来到倒着跑接力大赛的现场，开始。人生最怕的是什么？就是怕被拦在终点线上。岁月能像这次起跑一样倒着走的话，那该多好啊！张真源在用一个80岁大爷过马路的姿势疯狂的后退，交接棒了，朗朗接到了棒。朗朗这个交接棒的姿势，让我们想到了著名的驴踢啊。为什么往前送了一下？狼哥好卖力，这皮影戏跳的是真好。他哪是什么钢琴王子嘛，他分明就是皮影戏王子嘛。朗朗冲过了起点，他冲过起点的表现就像是一个被早晨邻居的装修惊醒的大哥。完美，在出花的地方也那么小龙。我们的戏在狼哥的出场动作上。张真源，你刚才整个人把你待会儿看回放就知道了。我对不起大家。没事，你是队长。我是队长。对。好，我们现在首先来看一下我们抢分队的表演，来开始。紧张。哇，不错。拐了，还可以，拐了，完全是拐了。哇！怎么还把声音拉回来了呢？哇！哇！好，这是抢分队的演出，不说都不知道是倒放的。还是看得出来的。说实话，我把那个绳子绕在手上的时候，还是像到吧。这里面稍微有一个创意上的点，我不太懂，有逻辑上的问题，就是凭什么拉线员会参与狂欢？对呀、啊，替我们高兴嘛？哪有这样的？拉线员是中国的，我们中国的音了。没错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榜首队的挑战，开始。狼哥。哇，好有感觉！哇，跳水了！哇，没顺拐！哇，不是顺拐吗？不是顺拐，是踩着什么在跑？我们这属于慢放，跑过了，又退回来，骨头接力上了，对，你好。
还行，哇，换手，哇，帅，哎呦，卡住卡住卡住，犹豫了一下，哇，哇，冲线，哇，我这个表情处理，我觉得没头没尾。我们的拉线员没有参与庆祝，你那根终点线上面像有电一样，一上去就一上去表情都变了。没有，咱们这个是感觉是连续的，你们那一看就是假的，我们那还假，不是朗哥都没有那个旗袍、哎、你们那个全都是顺拐的，还好意思说呢，顺拐我们哪有不顺拐，全顺拐，你看我们都是朗哥，如果那要论那个逻辑那怎么着，我是往前走的，你们为了不顺拐速度都不要了顺拐也可以跑步啊，哪有，没错，谁说顺拐的人就不能参加比赛了，运动会哪有这样，专业运动员哪有这样的